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你，应该算是最近教的这篇文章吧，哈。OK，好，那它的题目是一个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，应该算是很生活化啊。它叫做 "Should pets be treated like people？" 好，那这个其实有时候我们三不五时也会听到有人讨论嘛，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说，他在题目上面他怎么跟你来，要求你要写啊，哈。OK，他跟你讲说，第一段，这前面我们就不讲哈。那他说呢，第一段中，请介绍这个主题和描述人们将宠物当成是人一样对待的例子。好，我想这比较没有什么问题。主题的话呢，就是讨论嘛，哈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来的话就是说，我们把宠物当作是人一样对待的例子，然后那举出呢几个。那这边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大部分同学写这个地方都比较不会有问题。不过我倒是建议你在第一段的地方，如果你能够有所谓的怎么样，如果你能够有所谓的，我们常常讲说 personal experience，OK，好，这样子的话啊，或者是呢 something that you really witness，你亲眼目睹的东西呀，哈，OK。那这样子的话是最好啊，哈，因为呢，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应该可以描写得生动一点，然后，OK，因为它可能会有一些真的还蛮特别的哈，因为要不然的话，讲说让狗睡床上啊，哈，或者是呢，什么给狗让狗在那边亲亲抱抱什么之类的，这可能我们都比较常常听到哈。但是好比说，我以前曾经听过啊，有人呢养狗真的养到那个。狗好像变成人的一个行为，可以怎么样？可以呢，买一个冰淇淋，然后呢，人一口，狗一口，人一口，狗一口，这听起来真的很夸张哈。OK，但是像这种的话呢，真的就是属于比较生动的例子哈。所以就是说，在这一点上呢，如果呢，你有所谓的比较个人化，所谓的 personal experience。好，能够呢把这个当成像人一样对待这个部分呢，把它讲得更生动一点，那当然是最好哈。OK，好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第二段的话，他说，请解释你是否同意这种行为，这个比较没问题哈，就是讲同意或不同意。好，但是这边的话，老师呢要跟你讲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是 disagree，当然你也有可能 agree，但是你都要怎么样？你都要呢？你都要怎么样？你都要呢？Stick to the point. Okay, which means you just have to take a stand. 你要有一个立场。Okay，然后你要一直坚持下去。You have to stick to your position. Stick to the point. 不要讲讲讲，然后最后又改了哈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就不太好哈。Okay，这是第一个。好哦，关于呢所谓的同意不同意啊哈，再来的话就是说给予理由和例子来支持你的意见哈，那这边也是一样，好，你要给理由或者是你要给例子的话呢，通常大家有关于这方面，其实有时候我们会讲一些比较笼统的哈，OK，比如说你说动物啦、啊、又不是人呐、啊、哈，OK，动物的话呢，它们的生活习性跟我们不一样，那我觉得其实这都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也都是大家可以接受的哈。但是如果真的是要这样子的话呢，老师倒是建议你的话，建议你在这个理由讲了之后的话，你可以有比较具体的例子啊哈。那个例子的话，就像我们刚才讲的，也最好是从你个人的经验来出发，personal experience。好，比如说呢，你真的看过有人，好，或者是你，就算你不是真的看过，你比如说你从报道上看到说呢，比如说狗还是会有一些病菌啊，哈，OK，好，这一类的东西呀，哈，因为通常来讲的话，我们的考量第一个当然就是说你能够花费的金钱，第二个的话其实比较重要，或者是那个可能是第一个就是卫生问题，好，第二个的话就是你能够花费的金钱，那能够花费的金钱，我觉得这有时候是比较主观的，因为有的人会觉得说。反正我就喜欢我家小狗，我就是要这样对待它，或是我家的猫好可爱哦，什么之类的哈。但是卫生问题、健康问题呀，哈，可能是一个比较重要的考量。那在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可以举出比较具体的一些例子来，这样子的话就能够让你比较有说服力哈。那你如果是同意的话呢，哈，你当然也可以从所谓的研究显示啊，哈，这种情感的这种。
互相的依赖啊，哈，或者是人去依赖狗啊，哈，或者那对于呢所谓的，比如说我们常常讲说失智啊，或者是忧郁啊，哈，其实是有很大的帮助的之类的这样子的哈，你就可以从这方面去着手，好，然后呢，把你呢赞成或反对呢的理由，把它呢讲得清楚明白哈，这样子的话呢，然后最后做个结论，结论的话其实就不用讲新的，你就讲说，哦，因为呢这些理由的关系啊，哈，你认为呢，这样好或者是这样不好也就可以了，哈，OK，好，那所以呢，我想这篇基本上应该不难写，因为其实是一个还蛮生活化的，因为你就算家里没宠物，也看过人家养宠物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呢就把一些比较重要的，同学容易犯的一个错误呢，在这边说明一下，好，那待会我们再来看文章本身，哈，OK，好，拜拜。